是没有睡得太好，就是累了。但是总起夜，你发现没？能起夜吗？昨晚上起了几回。要洗看我没洗。对。我昨晚上起夜的时候，觉得我自己挺安静的。又呼了昨晚。我说你昨晚又打呼了啊？到底打没打呼我知道，每天早上跟个求证一下，我呼了没？没事，今晚有人跟你和声，还在吊着他。星哥咋还不来呢？但他今天要来了。对呀。哇天哪！我这头发掉的也太多了吧，而且头上全是头发啊！我离秃不远了呀。少爷。你穿的没啥头发。我也有，你看你不多，我也有，你就一点儿，我这每天这要一点儿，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根呢。我这每天起来全是头发。小姚把背给动了。啊对，每天这样，全是头发呀，长的短的都有。别再掉了，求求了！陌生的城市啊，熟悉的角落里，什么样的结局？你穿的没啥头发，而且头上全是头发。全是歌手。我这也就10几20根吧，还是带着毛囊的。带着毛囊的？你干啥？掉头发。我那么年轻就要秃了，悲伤的不能自已呀。